哎，我操！啊！我看看这故障第一次见，没遇到过，从来没遇到过这种故障。操！还有能难得你的事儿？难倒难不住，但是我没遇到过，也是。回去吧，帅，是不是一难故障？大声了，老大声了，当，声儿特别大。你开枪啊！我操！是吗？打着车还是打方向？方向，但是得打深点。来，我试一把。你就在这儿，对，在这儿来我打，打死。哎！我操！还一直响。你会留在雅思？我操，这么大动静的，不响了。不是，又不响了，响一路了。你看到你这儿怎么不响呢？哎，一点也不响了。你再往前多走一会儿吧，这他妈不响，要不着病了，给操蛋了这回个。啊，不过大概也知道是哪的事儿了。那响不响，大概也知道哪的事儿了。行，回去吧，我自己试吧。我操，这事你这是为了给，哎，这不是你坐后边给他吓回去了。你说哪个叫啊？这个。我操，噔噔的一打死，也就它坏了会出这个现象。会不会是胶套碎了，太老了？跟那没关系，大概率就是这个。这个它里边泛涩了，泛卡了，里边进一点水，进点沙子都会泛卡，它会出来。有可能进沙子，就是因为这水里开来的。它的肯定比较大，一是它，二是分动箱出来的，就这俩，打死方向噔噔噔噔噔噔，但是这么响的，反正我自己开的时候打它响的时候，感觉是前面较劲。前面就进吧？对，前面我听是前面较劲，因为你打死嘛，它当，它前面往前顶着闯着的那个。老板，你来我那边打死搬死，我看一眼。它上头去。好嘞，你别转，我再看一下老板。我感觉也是它。量一下轮胎尺寸相差大不大？它这个现象我估计要差大的话，就得相差2公分，1公分多2公分才是这个问题。251，4五轮没事。看一下分动箱油有什么没事？有。我操！这个费够费了。拿新油倒一点。我估计啊，他真不打换过。你这脏成啥样了都？我要不说我说出现这么大动静的分动箱呢，特别少，所以说它里边油完全完了，我都怀疑是那个半轴。当然要这么看的话，肯定是先换它了啊，那油肯定是不行的。这儿的概率大还是这儿的概率？没放油之前，我觉得它的概率大，因为没有出现过这么大动静的。因为油我没有出现过这么大动静，但是我看完油之后基本上能对上号。现在简单的说，需要把油换掉，清洗一下，把油换掉，这个基本上应该就没了。那这肯定得换了。换完之后看那个半轴，现在按正常来说，它应该会噔，它应该会出现那种，不会出现刚才那个噔，节奏不应该那么快。但是这种呢出现这么大动静的，我也是第一次见，真是第一次见。安排上弄吧。这叫什么箱？分动箱。分动箱它是干啥的呢？它是跟4个轮去做驱动的，输出动力的。为什么他们看见后轮动呢？它是输出的时候4个轮有一个轮一打滑，分动箱哎噔，就那感觉了，车身直接传递了。再换油吧。我来试，走。我去啊！不对。您这样，您来开，走。我操！有没有？不对呀！我操！噔，这还没噔呢。没有噔，现在，但是这个声音现在跟那个声音没有变化，只是感觉比它小而已。是，但是还不对，那个半轴不应该出这问题啊！来，我来下去。
感觉是六天轮哈。走吧，回吧，我看看这故障第一次见，没遇到过，从来没遇到过这种故障。操，还有能难着你的事儿？难倒难不住，但是我没遇到过也是。回去吧，帅。你往前走，直走，直走，再一直打死，一直转下来试试。不信了，你什么信不信的也没。为啥呀？我他们都打那么死了。对呀。还是你厉害，还有人下都能给他吓没了，我操！你这太快了，我第一次就是。你这是对。